兄弟们，疯子今天终于是要把离职给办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疯子。没错，兄弟们，今天疯子终于是要离职了。我上次不是跟大家说发完工资就跑吗？然后今天就到账了4000多块钱，我们直接跑路啊！给大家看一下我工作的地方，有没有知道这是哪里的？反正疯子就是在这里度过了3个月的时光，还是挺不容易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上去把离职给办了吧。Later. OK, 兄弟们，我现在已经是办完了哈，花了我差不多1个小时的时间，我真的感觉现在一身轻松，再见了牢笼。今天的天气感觉也挺好的，哇，贼舒服。果然人还是应该活在苍穹之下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回家吧，开启疯子的快乐时光。拿两串这个，两串这个，两个这个，然后再加点这个吧。兄弟们，还是不上班舒服呀，在家真的太爽了。我当初是怎么想着要去上班的呀？不过呢，这段工作经历疯子也不是没有收获，还是来跟大家总结一下吧。首先，疯子第一个收获，那毫无疑问肯定是工资呀。那么我这3个月一共挣了多少呢？疯子也不藏着掖着，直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好吧？一共就是2200多，加上4500多，再加上4500多，对，这是我已经发到手的工资。然后我下个月，因为这个月只干了半个月嘛，是要下个月发，应该还能发个2000多，所以这样平均算下来一个月就是4500的样子。我3个月一共就是挣了1350。虽然说我这3个月挣的工资可能不如兄弟们1个月挣的，但是也是疯子努力的结果了，就大家不要嘲笑疯子好吧。而且你们猜我这3个月一共攒了多少？结果可能出乎大家的意料，我这3个月攒了个零蛋，甚至说还花了我之前的存款。因为每个月4500的话，我绝对是花光光的，一分不剩。然后最近又买了个电动车嘛，是2600块的样子，所以还花了之前的存款。真的印证了那句话，深圳挣钱深圳花，一分别想带回家，这句话很好的在疯子身上体现了。然后呢，还有第二个收获，那就是终于在深圳交到了一些朋友。其实在我做这份工作之前，我在深圳基本上没有什么认识的人吧，平时也完全没有社交，就可能1个月2个月都是没人出去玩的那种。虽然说疯子平时也是蛮喜欢独处，喜欢一个人的，但是归根结底人还是群居动物，你还是需要朋友的，偶尔还是需要社交一下的。不过我之前一直都自媒体，完全没有机会认识别人。然后正式上班的这3个月就让我交到了一些就是同事嘛，就是朋友吧。虽然不可能像是那种从小到大的那种铁哥们的程度，但至少是能约出来吃饭，约出来一起爬爬山，一起出去玩的那种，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就让你在深圳可以过得更开心一些嘛。这两个方面呢，应该就是我这份工作最大的两个收获了。至于其他的一些东西，像是什么工作技能呀，然后职场社交能力呀，为人处事能力呀，虽然也有一定的收获，但对于我来说可能没有那么重要，可以忽略不计吧。因此总的来说，我觉得这3个月还是挺不错的，还是挺好的吧。但是我们不能一直沉浸在过去，我们要向前看。工作的疯子已经不存在了，接下来登场的是自由的疯子。虽然说这是我今年的第一次裸辞，但是我希望它是最后一次，好吧。我希望今年再也不用工作了，再也不用找工作了，但这只是个愿景啊，我们话不能说的太满。虽然这是我希望的事情，不过接下来可能因为实力问题啊，或者是因为不工作也没啥事干啊，可能还要找找工作工作的，也说不定吧。反正今年也过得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就还有6个月嘛。至于接下来最近准备干啥，我还没想好。反正这几天我就待在家里，好好的奖励自己一下，然后好好的休息一下，好好的打打游戏，追追剧，然后再慢慢的规划，好吧。对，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持续关注一下疯子。那这期视频呢也差不多就是这样了，如果大家觉得不错的话，一定要给疯子3连一波。那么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